我今天在这个地方钓鱼啊，然后前面在钓鱼的时候，发现一只野生动物从这个山崖上面摔下来了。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动物，它野生的，目前还是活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救它。但是我打了110，110的工作人员现在会过来。它嘴巴都是血啊，好可怜。哦，我在这里等工作人员过来。